看到23号，想到23号，讲到23号，第一个会是恰哥。冲进了，两分全打，在廖军下半，彭振明反击了第二支全打，生涯第192支，让场上双方的比数回到了2-2平手。辛苦恰哥了，对，然后也替他感到非常光荣，因为号码就跟着他一起隐退。好像是一个世代的结束。在23号，就是恰恰，他就是一个传奇。就是不管，我不知道未来有会有多少能力非常强的，但恰恰就是一个无可取代的一个人。只有讲到23的话。如果以台湾的球迷来说，还是说以我们从小打棒球来说，第一个就是一定想到彭振明恰哥。第一个如果是以前高中以前是 Michael Jordan 嘛，然后一打职棒以前啊，23号就变成是恰恰神拜啊。第一个直觉是那种一个顶尖的运动员会选的背号恰哥，他是我跟我爸最喜欢的一个选手。开始在接触棒球的时候，23号那时候就会想到恰恰神拜，因为那时候我蛮喜欢兄弟，然后那时候黄金3000颗又红。想到23号的话，我会想到人气王吧，恰哥。但在台湾的话，一定是恰哥啊。对啊，你如果说要全世界的运动员的话，还是恰哥吧。想到彭振明，恰叔叔，恰哥。当然是我的前队友。恰哥，看到23号，想到23号，讲到23号，第一个会是恰哥。冲进了，两分全打，在廖军下半，彭振明反击了第二支全打，生涯第192支，让场上双方的比数回到了2-2平手。一开始就是23号，然后他表现又非常的抢眼，就反方向的外星人，然后所以。如果你在中华职棒讲23号，他们绝对不会说杨耀勋，一定是说彭振明。从小就是也是像迷嘛，那每次出来，只要看到23，你远远的看到那个背号，因为以前恰哥是守外野嘛，对，那远远的看到，哎、欸，那个人很面熟，那看23，他不用转过来，其实我们就知道那个就是恰哥。23号的。精神的标志，对，就是恰哥。可能你只要看到23，尤其是黄色，你就会想到彭振明，就会想到恰哥。就是很简单的，只要一个数字在那边，就代表一个人。说真的，以后听到兄弟像23号，那这背号是恰哥专属，非他莫属。说真的，你叫学弟穿他的背号，也没人敢穿。停车可以选23号了，然后刮刮乐可以选23号，但是。穿球衣的时候，我不会去选23号，我把它当成一个追求的目标。我觉得我永远不会跟它画上等号。进文化的时候，大一的时候，因为我不知道背号选几号，我就用恰哥的背号23号，就是当作是一个开始，因为也是希望说自己一穿上球衣之后，能够告诉自己说，就是态度要拿出来，然后就是要坚持住。面对的是今天还没有安打的恰恰彭振明。当下我是初登板嘛，老实讲我已经忘记我要丢哪几棒了。我的余光瞄到下一棒是恰哥，因为我上场前其实我没有去注意棒次，因为我当下的紧张都在初登板上面。然后接下来又遇到恰哥，就又更紧张了。结果当下我好像丢了一颗就头部近身球吧，结果在主场被虚了一番，我觉得很可惜吧，我已经忘记享受了，我的紧张大。太多了，就是在初登板的压力下，然后应该说我丢了那个头部近身球，然后球迷那个嘘声之后，我发现啊，对，这是恰哥的退休年，真的没想到一生中就只有这么一次机会而已。你好不容易对决到你的偶像，可是你却忘记好好享受，可是这个机会就只有这么一次而已。这是我第一次登板，整场整个局数这样投下来就遇到恰哥。我在场上的时候看下面的打者就已经知道会跌到恰哥了，对，所以心中是蛮感动的。就是我因为我心里当下投的时候是觉得说
我爸爸他其实跟我心中一样，是一样的激动，就是恰哥是我跟我爸之间棒球的一个连结。然后从小时候，从国小的时候，爸爸都会说：“哎，现在换彭志明在打了。”然后我就从二楼冲下来，然后就是跟他一起看那个打击，这样看到最后，竟然自己也踏进职棒场上，然后在自己的第一次登板又能够遇到，所以那个感觉、那个情感，非常的对我来讲，非常的深。我永远都会记得说，我叫恰哥捡球。那时候是在台南比赛，然后我接了一颗球，但是我丢歪了。那大家也知道说，台南球场的一垒后面是那个界外区是很远的嘛，所以你就看到恰哥一个23号就一直跑去捡球。我叫恰哥捡过球，我很开心在他的球员生涯我有参与到，就是他的尾波我有参与到。那我很开心能跟他当过队友，那也当过他的选手。我很开心是我曾经跟他一起奋斗过，一起奋战过。我觉得他占我也蛮重要的一个地位，是他在精神层面让我蛮大的帮助。他算是球队的精神领袖。那他即便不说话，他站在那里，你也会感觉到有一股很强烈的求胜欲望。就是恰哥，就是一直是我们心里面的神。上一军的时候，那一手接到球都要传给恰哥，对，所以那个感觉很不一样。确实，我们跟他的年纪是有点差别的，就是心境很不同。就是以前都是在电视上看到的这么强的一个火星恰，然后有机会可以跟他一起当队友。23号对我来讲会是一个把大家从低潮一起带回来的一个代表，因为长大懂事之后，知道恰哥的表现，甚至影响到整个中职的这个圈子，也一直当我们这些小老弟的领头羊，这样辛苦恰哥了啦，对，然后也替他感到非常光荣，因为号码就跟着他一起隐退，对，好像是一个世代的结束，也可以慢慢的传承到后辈，因为棒球就是一代接一代，如果没有这样做的话，我们的棒球不会越来越强，对，然后恰哥就是辛苦了，球衣跟着你在今年退休，我觉得是件值得的事情，也为你高兴。我觉得刚开始如果路易斯是23号到恰恰穿23号，我觉得那是一个传承。那现在23号其实恰恰他就是一个传奇，就是不管我不知道未来会有多少能力非常强的，但恰恰就是一个无可取代的一个人。对，恰恰 Peng Cheng Ming。Our ceremonial catcher is Darren Ruff. Cha-cha, it's your pitch.